哦，半场的动位，我们通常这样训练选手，可以给我3个core， 给我那个脚椎，可以吗？但因为比较大的球员的话，我们会把战术体系融入在投篮的训练上面。但是如果你教导小学或是国中的话，基本上你要让他产生很多的兴趣，不用教太多的细节。投篮姿势的时候，动态投篮的时候，你不需要，你要设计很多游戏，让他去做。我没有教过国小的篮球队，但是当然我参与过很多 camp， 很多的 camp， 所以他们在教导小朋友的时候，通常都是以游乐为主，因为所有的基本动作、运传、投切，我会从控制球开始教起。如果我没有讲控制球，我直接跳到投篮的话，可能你们有一些的概念，或是了解的程度，会受到影响。所以我先介绍我的一个投篮的方式啊，所以再把 elbow 放两个好不好？所以在半场系统上面，我们训练选手在那个交叉点，对。我们在半场训练的时候。这场地是标准的吗？为什么这禁区那么大？这个场地应该没关系所以我们在教导球员的半场的投篮的训练的时候，我们会教导3种。第一种 curve， 绕过，这牵扯到很多脚步。第一种，这是一个挡人，所有的脚椎都是一个挡人。一个同学借我好不好？谢谢。所以第一种方式，他下挡人的屁股就是你要去的方向，所以你这样挡人的话，防守直接就过去了。挡人屁股就是我要去的方向，所以你在这边开始的时候，我们第一个会教 curve 的时候，你的 shoulder 会在他的 hip， 重心压地，在他的腰间，所以如果有人追防，转进来爆 shot， 这是第一种投篮第二种投篮就是 elbow shot， 就刚刚我们说的 Ray Allen 脚步，就是如果要出去你的屁股，但是这不一样，也是有人追防我，有人追防我的时候 ，elbow 1-2 step， 第二种脚步，当然这连贯性，因为我带麦，所以我没办法连贯性。第3种就是 flare， 来一个同学防守我，所以在刚刚他追防的同时的时候，这个可能有比较深，但是我先跟你们讲基本的3种脚步，3种脚步，所以刚刚球在那边，刚刚大家都追防，所以他追防我的同时，他知道我已经得了4分，投了2球，所以很多球会往前绕，对不对？往前绕，这个叫 gap。你穿过一个栅栏。当我看到他往前绕的时候，我基本上我的脚步 curve 还是完成的，所以这就是投篮的平衡。所以你的右脚就是你的外侧脚，靠近篮筐的叫内侧脚。你的外侧脚踏出去的时候，做一个 flare， 所以你投篮的空间跟他拉开了。所以我们会做这种3种最基本的练习。一开始的时候，我们不会延伸到3分线。如果他追防，追在教练的屁股后面 ，curve， 追在教练的屁股后面。如果你这样，教练就 flare， 如果他追在教练的屁股后面，我看到他追到屁股后面 curve 进来，投篮第2种，当我要绕出去，可能这有双挡嘛，他要是追我屁股绕出去 curve， 所以他跟我的距离产生之后，我又可以投篮。第3种 gap。他如果手传出去，他摸鱼，他偷击，因为我已经运用这种2种方式，所以我吹 curve， shot， 所以你常常看到这3种模式是我平常训练
的脚步的3种模式。但是国小的球员、国小的教练，谢谢这样的。国小的教练，我建议你们先练 curve， 只要练这个 1 2 step 就好。如果他没有力量的话，爆。所以我说这都是延伸，让他做2次的垫步，不要在空中变换。我们说投篮运球投篮有2种脚步，一种是 jump stop， 一种是 1 2 step。所以在小学，他绝对没有激励在罚球线之外做快速的 1 2 step， 因为这个需要平衡，投篮很重要的平衡。所以国中国小教练，我建议你们先练 curve， 再教他 flare， 再教他 flare backsport。你绝对不是打1号的。所以 flare 的时候，平衡，所有基本动作都是平衡，爆，下，另外一个我再介绍一个平衡的动作的训练，这是 NBA 灰熊队做的平衡动作的训练。教练会在这边。所以你要维持动作的平衡的话，教练会在那边。我现在是球员。当然小学生你就可以把投篮的距离往禁区移，左右变向。所以你当然可以跟他讲这是一个山洞，你要越过山洞，摸到保障之后，平行的退回来，接球。投篮，第一个，第二个，你摸到保障之后，我们教小朋友都是讲，要投年投语，你要想很多，那比教大学累很多。你摸到保障之后接球，身体不能歪七扭八你屁股要坐下来然后教他在游戏当中教他变向运球，往右边的山洞运步，投篮。这个是平衡的训练，所以延伸起来，其实正常的训练应该是这样。这个包括敏捷，跟左右移位的训练，跟 one dribble shot，所以当你面对这个时候，快速的摸到维持很平衡的一个姿势，跟你屁股不要翘起来，维持很平衡的姿势 ，backdoor ball， 弯下。所以你可以遇到练习到左右移位的跳投，也可以遇到平衡。所以这个动作需要什么？敏捷，后退的平衡，接球，左右移位的脚步。你可以蹦下，也可以什么蹦下，也可以什么 one dribble 从肩膀到膝盖，下，这是平衡的训练。所以平衡的训练完，就可以训练急停跳投。谁知道急停跳投最重要的关键，速度最重要的关键是什么？急停跳投要快，一定要什么？是跟控制球有关。急停跳投要快，什么要快？有没有人知道？运球一定要快，一定要有力量。你看，如果你的急停跳投是会快，但是如果你运球有力量，所以你常看到很多优秀选手在投最后一下的时候，什么？我们加强力量，所以他加强力量，所以他完成跳投，而不是这样子。所以急停跳投牵扯到控制球的能力，控制球的力量。所以我们在教导一开始基础动位的时候，我们会教这3个角度。它平衡有问题，回到平衡的训练。平衡的训练就可以设计非常多基本动作的延伸。
你可以接球之后 ，one dribble and go， 也可以什么 step back 后撤步 ，step back go， 也可以 step back go， 可以抛投，所以这就是自由组合了。好，你要有自由组合的能力，然后还有国中、国小，尤其国小教练，你一定要设计很多的游戏让他玩，让他对篮球产生兴趣。好。 控制球的时候有非常多的游戏。哦，我们现在就要为国，哦，给教练一个球。控制球的游戏。绝对不能像高中的训练，哦，或者大学训练教他，或是教他，哦，或是双手，哦，他不可能会做到这种事，他觉得很无聊。像樱木花道君，他一定觉得很无聊的。 哦，你要启发大家对篮球的兴趣。哦，那我们一直走，小朋友坐在一堆。来，我们先回到我们儿时的年代来，要幻想你是儿时年代。待会教练讲的时候，你可以坐下，不需要准备。好，我们现在你是什么国小？我们现在。